我今日发表的施政报告是要承前启后，贯彻我参选上任三个几月的行政长官曾荫权刚刚发表任内第一份施政报告，以提升管治能力、创建和谐社会、全方位发展经济作为主题。我相信这个是全香港市民的期望。曾荫权在这份施政报告中展示他未来20个月的施政方向。这位新的特首是否能够保持民望高企？他向全港市民许下的承诺又可不可以兑现呢？要搞好香港，不能够单靠政府，但亦都不能够不靠政府。今年六月，曾荫权在参加特首补选的时候，提出强政励治、福为民开的口号，仲承诺施政以民为本。心想事成啊！在自动当选之后，很多人都期待曾荫权能够为香港带来新气象。根据港大民意调查，在过去4年。越来越多市民对行政长官发表的施政报告表示没有期望。不过在今个月初的调查结果看到，市民对曾荫权的施政报告表示没有期望的人数比例就明显减少。当然希望搞好经济，人人有东西做，个个安居乐业。我希望他可以施政报告里面清楚地讲出他怎样照顾到弱势社群。我希望他能够实践他那时施政那时参选那时承诺。在特首发表施政报告之前，无论市民定学者都很关注究竟这份蓝图是回应市民的诉求，定是为选举铺路。对于曾荫权来说，虽然现在这份是他第一份施政报告，但亦都是他尾二个份。所以他如果用一般的所谓施政报告范文去写，样啊，第一份就应该无所不包，有政策蓝图，有这个政治愿景。跟住呢就反而落即係遺留落嚟嘅問題，就係話你一年之後呢就要去選舉啦，你提出咁鬼多嘢呢就冇樣嘢落實到，咁反而會成為你政敵攻擊嘅工具。咁所以與其咁呢，就不如唔好寫咁多嘢，就簡單單即係話有一兩樣嘢你能夠喺短期內做好，成為你施政做點，然後捕捉到即係市民嘅關注，咁已經足夠。行政長官曾蔭權将在10月12日，曾荫权在6月中自动当选之后，随即决定将发表施政报告的日期改回在原来的10月份。他可能是急于求表现，因为老实说他真的想连任的话时间也都无多，出年年初可能就要启动那个竞选机器，或者非正式的竞选机要启动嘛。所以就早啲整個施政報告出嚟，或者希望能夠即係帶起個氣氛啊。特首曾蔭權咧即將會公布佢首份施政報告，唔知你最期望佢優先解決以下邊個政策範疇嘅問題咧？根據中文大學亞太研究所2个星期前做嘅民意調查，市民最期望特首在施政報告優先解決嘅問題係醫療及社會福利，佔32%。其次是金融及经济，占28%，教育占接近20%。至于政治或政制，房屋及规划、环境及交通都分别低过10%。唔好削减医疗嗰个服务咁多啦，系咪先？即系佢应该体谅下一般个市民嗰个需要咯。我希望会经济搞好啲啦，因为我自己做服务行业，咁我想份工可以稳定啲咯。健康和医疗发展咨询委员会已经开始研究和分析各种医疗融资的方案，政府要落实多项社区建设工程，继续推动社区更新和促进楼宇维修，因为这样既为改善香港居住环境，亦都为建筑界带来了就业的机会。在回应民生上面，他的做法就是说有些零碎的即时帮到市民的，或者一些很紧急需要的，尤其是食物安全等等的问题，他都即时做了回应。但你就不會見到一些即係話影響未來10年、20年的藍圖，例如話醫療融資究竟你會點做啊？稅制改革會點做啊？咁呢個亦都係一個聰明嘅做法嚟嘅，不過亦都可能留翻你連任成功有一段比較長時間先做啦。回歸以嚟，市民對特區政府表現嘅滿意程度持續下跌，2003年7月份更跌到谷底。到今年3月，董建華辭職之後，
市民对特区政府表现的满意程度才再次攀升，逐渐回复到回归初期的水平。不过市民对高官问责制整体表现的评分在过去三年只是持续处于勉强合格的水平。主要官员问责制度实行了已超过三年，证明对香港是有效管治。尽管市民对问责官员表现未满意，曾荫权在施政报告中仍然对问责制的成效予以肯定。如果政府里面，例如高官问责制未来又出现问题，或者不同的问责官员在他不同的政策范围里面没办法扭转一些管治的问题，我相信他的民望有可能被特区政府的表现会拉低。中大亚太研究所九月底进行的民意调查显示，香港市民对曾荫权由署任到现在的表现总体评分维持在70分左右。在个别评分项目，市民对曾荫权在廉洁、办事能力和值得信赖方面的表现评分较高，但是对他在促进民主发展、保障自由人权和包容各方政治势力三方面就明显有保留，其中有关促进民主发展一项更加排在包尾。50万的群众不是少数，是大多数。香港人在80年代初开始提出要发展民主政制，经03年七一大游行之后，政府不得不回应市民争取普选的诉求。行政长官呢亦都委派了我成立一个专责小组。特区政府在04年初成立政制发展专责小组，由当时的政务司司长曾荫权领导研究政制发展，听取市民意见。我哋飲嘅香港水，心流嘅香港血。我哋做呢件事係根據我哋啲良知同基本法而辦事。我敢向你全力嘅保證。根據香港嘅實際情況，循序漸進發展政制，最終達至普選，係基本法確立嘅目標。專責小組咧稍後會公布第5號報告書，提出一套方案。建議怎樣修改這兩個的產生辦法，我殷切地期望立法會各位議員在討論方案的時候能夠從香港長遠的利益出發，以整體大局為重，求同存異，建立共識，使到香港的政制可以向前發展。我想他是會感覺到政制改革方面是難的，因為他夾在中間，所以他是希望就是如果政府的那個施政表現是好的話，以香港人的那種務實的那種態度的話，或者就不計較所謂是這個所謂問責的問題啊，或者認受性啊這些這樣的問題，所以他著墨是在那個強政勵治那裡，是一個聰明的一個策略來。整個的發展計劃的目的就想興建一個世界級的文娛藝術區，係想爭取多啲時間，我哋之間係可以有更加多嘅溝通，一齊去睇而家面對嘅問題。我哋都係共同關注西九龍呢個資源啊，同時我哋都係關心香港嗰個文化嘅政策。今年一月初，立法會通過要求政府撤回西九龍計劃單一招標嘅決定，迫使政府腰斬現有嘅計劃。終止現有發展的藍圖進行下的公眾諮詢，這樣做法政府實在是恕難從命的。我們認為是有這個4個課題是要在這個階段就要處理的。第一個就是取消單一發展模式。一個星期前接替曾蔭權做西九諮詢工作的政務司司長許仕仁，終於在立法會內務委員會交代西九龍文娛藝術區最新發展方案，成立一個獨立機構去監管西九的發展。現在整個西九的新做法對文化整個發展呢就更衰過以前，咁就文化界咧，我嚟而家擺低300億，你哋自己諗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對文化冇承擔同埋一個唔尊重嘅一個做法。其實我係唔介意西九起樓噶，即係你起完樓之後撥翻幾棟俾啲 artist 住咧，唔該租金一定要平。咁我覺得其實政府佢都有個口號回應翻你㗎，就
樣咧，佢就係實行三減一，就無厘頭的再規劃。諮詢結果顯示，市民大眾係普遍支持發展西九嘅，認為西九可以豐富文化藝術之外、生活之外，亦都可以促進旅遊、創造就業機會。市民都希望早日落實西九嘅建設。對西九發展呢一項由自己親手策劃推銷嘅計劃，曾蔭權在他的施政報告中並沒有提出具體的文化政策，只是表示政府會考慮協助民間成立文化與創意智庫，一起推動文化和創意產業。我很希望即是我們的新的特首是能夠明白文化和創意產業的重要性，因為如果我們再不重視這件事，其實我們非常落後的了。即是今時今日，如果我們真的說自己是亞洲的世界城市，說我們是要吸引各方面的人才，我們不可能在文化政策上是那麼差勁。所以如果是今年他說不到的話，我都很希望他明年繼續說，他後年繼續說。面向二十一世紀，在過去八年行政長官提交的施政報告中，不少項目到現在還未落實，有些貨不對版，甚至無影無蹤，變成空頭支票。曾蔭權在他的治港藍圖之中，怎樣向市民交代這些特區政府許下的承諾呢？他在政治策略上明智的做法，就是既不肯定董先生的遺留下來的一些政策，亦都不會否定他，那就側側身避過算數。所以即使你真心底比較善良要去扶貧，我估可能都會比較低調去做。一項重要的政策目標是盡一切的辦法去減少跨代貧窮。董建華在他最後一份施政報告用扶貧紓困做重點，同時成立扶貧委員會輔助弱勢社群。那個扶貧概念由董先生開始，但是到了他落台，其實就好像都落了，即是不見了個影，我覺得是。即是由他的整個扶貧委員的個成員，還有他的權力，他的資源都是有問題的。咁至到落實到一啲工作計劃入邊咧，都係走曬樣嘅。制定貧窮線，輔助貧窮兒童，制定兒童政策。曾叔叔，我哋要見你。一個政府嘅政策係應該有延續性嘅，一個繼任人應該對於上一任如果係可行嘅嘢，都有社會共識嘅嘢，應該再重視，再去努力去推行。Okay， 謝謝。我哋基層多次邀請佢，無論選之前、選之後。要求他有一個跟一些即很基真係好基層、真係接觸緊一些即係貧窮的人士嘅人去正式佢有一個即係討論嘅機會咧，都冇。政府自今年初已成立咗一扶貧委員會，協調有關政策嘅推動和落實，以到社區為本的扶貧工作。關於最低工資和標準工時的提議，勞工顧問委員會已經深入研究。由於社會各界對於有關的課題意見仲有分歧，我哋應該俾勞顧會有充分的時間繼續討論。一些具爭議性的話題，你見到佢今次的處理方法咧，都盡量避免在呢個施政報告入邊有一個好即係明確或者一個加重力度的做法。我諗佢就係避免引起爭議性，始終是佢的第一份施政報告。我諗無論北京同埋香港好多評論界。都會用呢份施政報告咧，幫佢打一個分數。咁呢個分數甚至會影響到佢連任係唔係會成功嘅。啲貧窮人士佢哋要求真係好低嘅啫。有陣時佢可能淨係想保住有餐飯食，有份工嘅啫。點知佢一陣又外判，一陣又減綜援。咁你係令到佢連基本嘅生活都冇啊！我唔覺得民怨低少咗，佢敢怒不敢言啊！其實係當佢有一個新嘅特首嗰陣時咧，佢哋都會有啲期望。但我相信呢個期望到佢再過一段時間咧，佢好快就會失望噶啦。喺2004年咧，佢有個72点咧，佢就話致力增加中產人士參加。處喺社會夾心階層嘅中產人士，喺政府一啲重大政策之中，好似稅制改革、醫療融資，往往首當其衝，受最大嘅影響。佢哋對曾蔭權嘅第一份施政報告格外關注。買唔買樓、結唔結婚、送唔送啲仔女去外國讀書、自己移民咯，咪好多人可能喺度睇緊佢究竟會點講先做出自己呢啲咁嘅人生嘅重大決定。
香港的施政報告咧，每一年係講我哋嚟緊呢年做咩嘢，佢從來唔會話俾你知，我想香港喺十年之下一個點樣嘅香港。你怎樣搜集不同階層的民意呢，即包括中產也好，怎樣去做好的諮詢呢，即這些某一程度上如果你是肯真的去聽，即是 listen 不只是 hear 的話，那裡已經是在某個程度上去即叫做滿足到譬如 我們這班人一些 的所謂訴求咯。政府明白中產階層的困境以及他們的怨氣。董建華在2004年初的施政報告中承諾會給中產人士參與政策諮詢和制定的過程，不過到今時今日還未完全落實，令他們很失望。我們最主要看到的就是搞了個論壇，想去八卦一下看看個論壇說什麼都不得其門而入，所以即從我們的角度參與的渠道方法就跟一年前沒什麼改變過。我發覺我的朋友當中咧，講中環填海咧係多過講減税嘅。咁呢樣嘢某程度上反映咧，我哋呢一羣人其實想要嘅咩嘢？想要嘅唔係有糖。好多人評估或者望落去就真係個社會少咗怨氣，少咗人鬧政府。其實正正因為咁樣，你話曾蔭權如果易做啲嘅時候，咁我更加期望佢咧喺呢個時候即係。攞一啲藍圖或者可以講一啲高層次啲嘢翻嚟，唔係淨係喺度救火啊！我哋會朝著開放參與嘅方向，鼓勵社會人士參政議政。我哋會俾更多來自社會各方面嘅人士加入，發揮所長。政府係唔重視環保，曾蔭權咧係間唔重視我聽。係咯，我想 follow up 落呢個。中產佢比較能夠掌握到發生咩事。任何社會，包括香港社會，其實中產就是輿論的領導者，所以跟住來的過程怎樣能夠令到整個社會都投去，因為那個強政例子不是只是說政府或者特首他想強政就行了，你整個社會如果不支持不認同都是強政不到的，所以之後那個後續的工作更加重要。上個月，全體立法會議員訪問廣東的破冰之旅，成為中港政治關係一大突破。曾蔭權在民主派和中央之間積極扮演橋梁的角色，令他在中央和港人心目中贏到不少分數。好，謝謝。大陸其實佢好強調穩定，如果你再整多一單七一出嚟，可能佢又會得你落台噶啦。到時候，特區政府應該點樣處理同中央嘅關係？香港嘅新一代對新嘅特首有熱切期望。中央對香港嘅都仲需要摸底，因為其實中央有好多嘢對香港都仲未好熟悉。咁既然曾蔭權作為一個香港對中國對呢個中資國推銷員咧，其實佢不妨可以喺一個討價還價上咧，可以表達多啲一個即係香港人嘅訴求。呢份施政報告佢就根本就係唔會做好多大嘢，佢根本要證明嘅根本就唔係同市民證明，佢根本就係要向中央證明，即係話我係管治得到，大家咧就好穩定啊，好和諧社會。香港特首係當然唔應該凡事聽命於中央啦。如果凡事聽命於中央嘅話，咁一國兩制就根本唔存在，港人治港亦都唔存在咯。施政報告佢唔單止係諗自己有啲咩 achievement 要，而係諗緊成個同民間社會嘅互動係點。如果佢都係依然靠啲咁口號式或者咁公關式嘅伎倆去令人一時叫做順暢啲嘅話咧，咁其實對佢自己都好危險啊。良好的中央和特區關係是成功落實一國兩制的基石，是香港經濟持續增長的保證，亦都是香港政制不斷發展的前提。完全沒有期望，中央已經定了嘛，有什麼期望啫？難道他敢改變多咩？即係雖然中央的意見是重要，但係佢始終要維護香港的利益。我希望他可以保持到中立啦，唔左唔右，唔高唔低咁样啦，咁啊最好啦。对于你嗰份施政报告书咧，我非常之赞赏嘅。咁但系其实根据香港大学做嘅民意调查，市民对新一份施政报告嘅评分系66.4分，系自回归以嚟得分最高嘅一次。多啲实质嘢，就唔会太过空泛。看翻之前的報章啊，或者係啲傳媒嘅報導咧，都諗到佢會係咁樣行嘅。作為一個短期嘅計劃，我諗都可以接受嘅。如果佢有承諾
咪希望佢可以做到咯。施政報告嘅大嘅承諾就係欠奉啊，好多都係細眉細眼嘅嗰啲承諾啫。如果佢真係有誠意去做嗰啲嘢咧，今次施政報告入邊嗰啲嘢咧，就冇乜邊個係二十個月內做唔到嘅。此時此刻，祖國和全体港人的厚望和期待比祝贺更为重要。为香港的未来做出总理希望我做的事情，国家要求我做的事情，特别是我们香港市民的幸福，我一定全力以赴。很感谢，很感谢国家对我的信任。特首用两万几次勾画出他在未来二十个月的施政蓝图，要恢复市民的信心，挽回政府的威信，特首的承诺有待落实和兑现。张特首你好。